大家好，有没有人愿意跟我交朋友的？我这里是广东汕头生产玩具的玩具之都，中国的玩具都是这里生产的。现在我们在我们的一个玩具工厂啊，流水线啊，大家都可以看一下的。然后玩具支持定制，支持外贸，支持开店摆摊都可以的啊。像我手上的这个就是一个感应飞碟，也叫 UFO， 非常的好玩啊，充电版的。如果你什么都不懂都没有关系，是个小白菜的都可以来找我，只要你想要去创业的，我可以教你方式方法啊。我们试飞一下这个飞碟啊，打开这个已经打开开关的了啊，然后一扔就飞啊，一扔就飞，看到没有啊，一扔就飞，不想玩了啊，就这样子转过来它就可以啊，就会停了啊。想要去做玩具生意的都可以来找我。